说当年他是我的学生，他是被我砸病历那一个。又是这句砸病历，台北市长柯文哲唠狠话，导火线正是为了核心医院涉嫌诈保案。我们是官府呢，他说开医院还要赚钱哦，趁火打劫，搞医美的，在医界都不会是主流。这番犀利评论也让核心营运长林思宏气得po文反呛，痛批柯文哲狂妄、气焰嚣张。在你眼中变美就这么一文不值吗？就是这么一文不值，你才会觉得穿高腰西装裤很帅很美。但柯文哲这番砸病历言论，可是常常挂嘴上。台大外科教授在对学生，我记得病例病例都给弹出去了。不止2015年刚选上市长就曾脱口而出砸病例，去年疫情大爆发，柯文哲也为了病床数拿这句话杠上中央。如果今天还在台大当科批，你知道，你敢讲那话，你早就病例就砸过去了。我也认为他现在也认为他自己失言了。所以他想要被我再把他病历砸第二次，连着两次动怒呛虾砸病历，也令外界好奇，台大医学院难道真的如柯文哲所说有砸病历传统吗？留在台大医院主要都是那个日本时代留下来的这些医师嘛，我碰过啊，老师真的会丢病历啊，随着时代演进，现在都是爱的教育嘛。台大医学院毕业大柯文哲几届的医师林应然回忆起来，确实曾遇过，但也坦言随着时代变迁，这一套早就过时了。柯市长可能还活在过去的历史之中，威严式的方式去对待你的下属的话，很多都会受不了。像柯文哲隔空喊话得改一改，毕竟动不动就呛虾砸病历，或许柯文哲认为能展现威严，但看在台大医学院学长眼中，比较像是活在过去的旧思维。三立新闻黄大鹏、周凯台北报道。